怎么舍得用这么多铁浮屠救我一个人？你是他的弟弟啊！你还记得你的母亲吗？但你不配提他。阿苏勒回来了，他是青阳的世子。我现在不是青阳的世子，我是青阳的大纳言。阿苏勒，大哥带你见见我的新胭脂。其实当年我根本就没有死。你怎么会说话了？我幸得了一位神医，治好了我的失语之症。 至今你来所有拥有狂血的人，他们就会慢慢的丧失人的本性。我就是想阿苏勒能够平安长大。娶妻生子，最终死在那个富庶繁华的地方。我们从北荒来到这里，在距离北都城还差最后一步的时候，狼主居然有了放弃的意思。不，我依然想要占有它，否则我将遗憾的死去。狼背上的勇士蒙了火儿乌尔汗，传说中他的月染过上千人的血。 而这样的人居然在即将属于自己的城池前思索，这让很多人都难以理解。雷碧城，我想知道你的目的。我的目的。 我为那个年轻的身体而来，吕归臣，阿苏勒，帕苏尔。我对这个外孙也很有兴趣。 大胭脂，阿苏勒，你跟我生分了？没有。这些年你学会喝酒了。我还记得你小时候最爱喝奶茶。那就谢谢大胭脂。我在东路才学会的喝酒。你在东路一定有了好朋友吧？我想。 你有了朋友才会喝酒。我在东路交到了非常好的朋友。我还记得，我们小时候经常在大和撒的帐篷里听大和撒讲外面的世界。大胭脂这些年在外面走过不少地方吧？是啊，回家这条路，我走了2年。 好不好，终究是回来了。苏玛，对不起。当年在峡谷，我不知道你还活着。不说这些了，回来就好。我知道，潘大天神，终究会把我们都带回来的。 大和萨，外面天冷，你别送我了。以前总是要看着你进帐篷才放心呢。我现在已经长大了。你们都长大了，可是苏玛跟以前不一样了。都是我的错，她一定吃了很多苦。她比小时候长得更美了，眉眼好像没变，但似乎光芒更冷。 比莫干一见他就爱得不得了，不顾你阿爸心丧，就娶了她。希望大哥可以好好照顾她。大和萨，我先走了。
好小子，在东路学会喝酒了。三哥，我在东路交到了几个朋友，我们总是喝酒。东路的酒和咱们草原不一样，它是甜的，后劲儿很大，喝多了天旋地转的。我们几个那时候喝多了酒，就总上街去跑，捅了不少娄子。我也想去东路看看，要能再喝喝东路的酒，就更好了。三哥，昨天两大家族族长来找我了，他们说什么了？他们还是想在库里格大会上推翻大哥，但我希望我们兄弟能联手，一起对抗朔北。联手？你知道大哥杀了多少人才登上大军之位的吗？我听说了，这事儿是大哥做的不对，但现在的情况，如果我们所有人都不服他的话，青阳抵挡不了朔北的。不但是我不服他，草原六部也不服他。阿爸心丧，他就把那个苏麻娶了进来。苏麻可是龙格真皇的女儿，你让草原六部的族长们怎么看？阿苏罗，大哥夺走了你身上本来属于你的一切，这个大军之位本来应该是你的。如果你继承了阿爸的大军之位，那三哥我义无反顾地支持你。三哥，我从来都当不了大军。看来你还是当年那个长不大的孩子啊。齐将军，齐将军，好生雅致。不过末将有一个坏消息要告诉将军。哼，难道还有什么好消息吗？天驱和青阳铁骑劫了南怀城的法场，他们劫走了青阳铁骑的世子，还把夏唐国主百里景洪给杀死了。长公主很不高兴，她吩咐要杀一个天驱的寇手，昭告天下。帝都是有王法的，不会允许天驱肆意妄为。看来这鸽子尚且有藏身之处，我们这些人却无处躲藏。按律法，这是给我送的最后一顿饭吧。长公主有吩咐，西将军是个身份尊贵之人，您的这一顿得管饱。将死之人还有多一个要求。将军，但讲无妨。有酒怎能无乐，去找一个会弹琴的人，再给此人一本乐谱，《半生寒》。半生寒乃是帝都名师怀深宇的名作，末将不才，略通一二，愿与将军助兴诵行。长公主为了杀我，考虑的还真是周全呀。西将军，末将献丑了。
西将军，我心里有过你。你会是一个很好的琴师。高山流水，我何尝不想做个琴师？无奈生于乱世，长公主交代的事，末将一定得办好。对不住了。叔叔，你没事吧？放了那么多鸽子，还以为你们找不到了呢。我们到了营店，满地都是鸽子。先不说这些了，赶紧离开这里，走。就是朔北狼主的儿子胡都罗汉，我今天来这里是要告诉你们这些羊羔一样的清凉人，我的父亲蒙了火儿，领数万狼骑正在逼近北都城，只要他大手一挥，就会踏平整个汉州。贵部的神勇我们已经见识过了，大汗今日前来我们库里阁大会，难道只是为了逞这番口舌之快？你就是吕宋最小的儿子，青阳世子吕归臣阿苏勒帕苏尔。是。你还是我的小外甥啊。他从我的可怜的妹妹嫁到青阳，就没过上一天好日子。我很想念他。你的大哥霸占了你的大军职位，你还在替他出谋划策。大哥是阿爸临终前钦定的大军。我没有任何意见，也不希望有人推翻阿爸的决定。可惜啊，你一心想守护你父亲的基业，可在座的各位却各怀鬼胎。帕苏尔家最小的儿子，你的库里格大会将一无所获。我来给青阳最后一次机会，向朔北投降议和。聚得这么齐，好好商量商量。记住，不要考验狼的耐心，否则你们将迎来最惨烈的毁灭。我倒觉得与设备和谈也无妨。我看也是，我们现在完全不具备与设备一战的能力啊。大主意还是大军您来拿，可我还是觉得生存下去才是我们现在要面对的最严峻的考验。是战是和，总该有个主意。虽然蒙洛火儿年事已高，但是他的狼骑兵仍然具备碾压各部的实力，我认为议和是有余地的。不错，尤其是黄金王，他还掌控着北方的金矿，用以换取东路精良的武器装备。真打起来，他会对昔日拥护青阳部的部落予以残酷的报复。这个时候不能硬碰硬啊。
诸位所言皆不无道理，只是现在我们不知道胡都洛汗到底说的是真是假。如果我们真心议和，可是他们却是要骗我们上钩，怎么办？我们需要一名合适的使者。如果能够阻止这场战争，我愿意去见蒙了火儿。阿苏洛，此行会非常危险。大哥，和青阳的安危比起来，这不算什么。不错，大拿言去，当然是再合适不过了。他是蒙了火儿的外孙。阿苏洛，你是值得青阳骄傲的孩子，你没有辜负帕苏尔家族古老的血统。阿苏洛，苏玛，大胭脂，铁岩铁叶，跟我出去一趟。哦，好嘞。快点。什么时候启程啊？吃完就出发了。不再和大军商量一下吗？毕竟这一路很危险。是我主动跟大哥提的，我可不想一回来家就被狼崽子给占了。那也不应该你去，他们知道你不会去。苏玛，只要是为了青阳，我没什么委屈的。放心，我会平安回来。哎呦，狼窝里来了一只羔羊，我们的草原看来永远不会缺少猎物。狼主，我代表青阳大军向您致以诚挚的问候。这次大军派我来是想与朔北部和谈。阿苏洛，知道我为什么要你站在这里吗？你面对的是你生母的坟墓，你身上流淌的是我们朔北的骨血，难道你就情愿继续做一条青阳狗？狼主，我出生在青阳，那青阳就是我的家。我这次带着青阳各部族和平的意愿前来，希望狼主可以考虑我们的请求。先不说规则的是你们青阳，将我们赶往极寒冰川的也是你们青阳。如今朔北的狼群回家是天经地义，无需征得任何人的同意。况且如今汉州无主，吕守愚又得位不正，如何能担当草原的大军？那狼主似乎有更为妥当的办法。有啊，送上吕守愚的人头，献上青阳所有的女人，向我俯首称臣，奉朔北为王。那么青阳的男人可以活命。狼主，这不是条件。这就是我们的条件，比你们当初给朔北和真言部的条件还要好一些。
索勒，你有一半朔北的骨血，何苦为青阳人卖命呢？阿苏勒明白了。阿索勒，看在你是我外孙的份上，我有话要提醒你。恳请狼主赐教。青阳的失败是注定的，就算没有我们朔北，他也会从内部慢慢腐朽溃烂。狼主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还记得木离是怎么死的吗？我们为什么会如此精准地知道他们突袭的位置、时机？狼主是说，青阳真的有内贼。最亲近的朋友，也有可能是最锋利的刀刃，可以直接刺穿你的心脏。去吧，孩子。我的忠告到此结束，总有一天你会明白我的苦心，请求成为朔北之狼的。永远不会有这么一天。我在你脸上看到了不解和愤怒。怎么可能？你为什么还活着？我喜欢这白雪和草原。世子似乎还在凡俗的痛苦里挣扎，是吗？我早说过，我是杀不死的。杀死过你，我亲眼看见你倒在血泊里边挣扎。你重现一次，我杀你一次。我绝不允许有人在我的家乡为所欲为。有点像我们家的小狼崽子。